那第15题这个概念哈，来这第10页是第15题，这种就是分项，先分项分组之后再去做分拆解的动作啊，拆解的动作，来，觉得可以先怎么拆？我可不可以这个加2y 分一组，对不对？那题目要说是 x 平方减4y 平方，有看出什么吗？是不是可以看成 x 加2y 括号乘以 x 减2y？这样看的吗？对，x 加2y 提出来之后，括号去乘以一减 x 减2y，拆掉括号之后 x 加2y 乘以括号的一减 x 加2y，结束这一段，看得懂吗？我们一样是分组哦，先分项，分项，然后先怎样分组题公因数出来。a 三方减4a 平方 b 减 a 减2b，我把前两项共同题谁？a，那是变成 a 平方减4b 平方，后两项的题目要变成 a 加2b。好，会变成 a 乘以 a 加2b 括号乘以 a 减2b 括号减掉 a 加2b。来，a 加2b 是不是可以提出来？a 加2b 提出来之后呢，a 乘以多少？a 减2b，那这样对吗？减一对，很好。变成 a 加2b 括号乘以 a 平方减2ab 减一。你会觉得说，哎，老师他是不是还可以猜？没有，他就这样而已。嗯，OK，了解哈。来写一下。